弟兄姐妹和朋友们平安啊！非常高兴再次来跟大家一起学习神的话啊！我们今天呢是要接着上一个礼拜，我们往下看。上个礼拜的时候啊，我们看到保罗在雅典，就是看到满城的偶像，他心中就非常的着急。他着急的时候呢，到处去传讲，他除了在会堂以外，还到大街市，还到他们辩论的场合去传讲那位真神，因为他们看到有太多人在敬拜假神。传讲真神的时候，要把人这个失落的灵魂抢夺回来，这好像一场征战一样。这场征战的过程当中呢，神一再的应许他说，这一场呢是一场胜仗。当他从雅典到了哥林多的时候，神给他的信息还是一样的，这是一场胜仗。因为在这个城里面呢，我有许多的百姓，我将会赢得他们的灵魂，这是一场胜仗，我要把这些失散的灵魂从魔鬼手中抢夺回来，成为神家里面的人。这是一场胜仗，在这场胜仗当中呢，他应许我们参与到这场战争当中，我们参与到他的工程里面。这是一个呼召，我们是否愿意加入这场战争，赢得这个战争，跟神一起。那我相信在我们生命当中也会有很多的应许啊，有人会给我们一些的应许，像神给我们很多应许一样。当然我们知道神的应许都会实现，可是我们生活当中有一些应许呢可能也会实现。我相信我们当中肯定很多人呢、喜欢这个历史啊，喜欢小说。我们知道这个历史上面有一位叫料事如神的诸葛亮，对不对？他就常常有一些的应许啊，有时候这个胡须那么一弄呢，摸一摸，然后这个摇摇扇子，就轻描淡写的说一说啊，你们就把船开出去，就听我的就好了，也不用担心的，我们不会死的，不会输的，我们甚至还会拿回很多兵器来，所以呢就有草船借箭，对不对？然后有时候呢他就说啊，这个谁来进攻了不用怕，我们就跟他摆个空城计，你们就装着这个在那个城市里面呢，就扫扫地或者做什么，让他们就害怕，他们就走了，你不用担心的。所以你看诸葛亮都有很多的这个妙计哈，他好像胜券在握一样。然后听从他计谋的人呢，加入到他那边的人呢，他们就享受这个胜战的这个喜乐。但是毕竟他只是料事如神嘛，哈，他知道有一些天气的变换，知道有一些人跟的这个战争的特点，然后人对手的一些特点和缺陷，他可以充分的利用他可以赢。他只是大部分时候赢嘛，但他也有输的时候，对吗？他也只是料事如神，他不是真的神。那这位真的神如果给你应许的时候，你就知道我们是打了一场已经赢的战争。所以我们在那一场战争的时候就非常有把握去打。我们看一看保罗是怎么加入到这场战争当中来的哈。我们一起来读一下今天的经文，使徒行传第十八章第一节开始。这事以后，保罗离了雅典，来到哥林多，遇见一个犹太人名叫雅居拉，他生在本都，因为格老迪命犹太人都离开罗马，新近带着妻百基拉从意大利来，保罗就投奔了他们。他们本是制造帐篷为业，保罗因与他们同业，就和他们同住做工。每逢安息日，保罗在会堂里辩论，劝化犹太人和希腊人。希拉和提摩太从巴西带来的时候，保罗味道迫切，向犹太人证明耶稣是基督，他们既抗拒毁谤，保罗就抖着衣裳说，你们的罪归到你们自己头上，与我无干，从今以后我要往外邦人那里去。于是离开那里，到了一个人的家中，这人名叫提多尤士都，是敬拜神的，他的家靠近会堂，管会堂的基利斯布和全家都信了主，还有许多哥林多人听了就相信受洗。夜间主在异象中对保罗说，不要怕，只管讲，不要闭口，有我与你同在，必没有人下手害你，因为在这城里我有许多的百姓。保罗在那里住了一年零六个月，将神的道教训他们。
到加流做雅盖亚方伯的时候，犹太人同心起来攻击保罗，拿他到会堂说，这个人劝人不按着律法敬拜神。保罗刚要开口，加流就对犹太人说，你们这些犹太人，如果是为冤枉或奸恶的事，我理当耐心听你们，但所争论的若是关乎言语名目和你们的律法，你们自己去办吧，这样的事我不愿意审问。就把他们撵出公堂，众人便揪住管会堂的索提尼，在堂前打他，这些事加流也不管。保罗又坐了多日，就辞别了弟兄，坐船往叙利亚去。百基拉、亚居拉和他同去，他因为许过愿，就在监阁里剪了头发。到了以弗所，保罗就把他们留在那里，自己进了会堂和犹太人辩论。众人请他们多住些日子，他却不许，就辞别他们说，神若许我，我还要回到你们这里来。于是开船离了以弗所，在凯撒利亚下了船，就上耶路撒冷去问教会安，随后下安提阿去住了些日子，又离开那里，挨次经过加拉太和弗吕加地方，兼顾众门徒。我们一起祷告。天父，我们再一次谢谢你，因为你保守我们，因为你应许我们，这是一场必胜的战争。当我们去为你抢夺灵魂的时候，有许多你的百姓，有许多你的灵魂等待着收割。当我们加入到你的战争的时候，当我们使用你所赐给我们的属灵兵器的时候，我们就知道我们是在打一场荣耀的战争，是一场必胜的战争。感谢神，你使用我们，你看得起我们，你把我们从粪堆当中提拔，你把我们从炉灰当中提拔，抬举出来，让我们与你的性情有份，与你的战争，与你的工程有份。谢谢神使用我们，求主继续的洁净装备我们，使用我们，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我们看到保罗，这是他的第二次的宣教历程。第一次他挨次经过了很多地方，就回到安提阿，后来参加了一个耶路撒冷的会议，那个会议呢是在主后大概49到50年的期间。参加这个会议之后，他就离开了那个耶路撒冷和安提阿，又从那里出发，然后就到了一些不同的地方。上几次呢，我们就看到他所经过的地方，经过在亚细亚那一带传道的时候呢，在一个地方他就看到一个异象，说马其顿人，请你们过来马其顿啊，我们这边需要帮助，所以他们就过去了，就到了马其顿那边的一系列的城市，先是到了腓立比，后来又到了这个安菲波尼，然后还有铁撒罗尼加这些的地方，后来呢，他们就顺着圣灵的引导，就一步一步就往下面走。我们看一看这个当中的一些地图。对，这个是他第二次宣教的历程。到了我们刚才所说的铁撒罗尼加之后呢，他就往雅典城去。到雅典城就是我们上个礼拜所说的。他看到满城的偶像，就非常的着急。后来他就在那个地方传道。传道了之后呢，他又到了哥林多。他的几个同伴呢还留在那地方，后来慢慢的加入他。这是我们今天所要看到的一个场合。所以现在他是在哥林多这个地方。在哥林多这个地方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呢？主又有一个异象给他。我们看到他一系列的行程，从第18章的这个前面的数字是他的第几节哈？第一节、第二节、第五节，这里面就讲到他的行程以及他这个重要的一些在那个城市里面所做的这些事情啊。他首先是来到了哥林多，后来呢，希拉和提摩太从马其顿也来到了哥林多。之后因为犹太人拒绝他所传的道，所以他定义呢要往外邦人去那里去。事实上呢，神呼召他的时候，在使徒行传的第9节当中早就告诉他说，我要使他成为这个外邦人的在外邦人当中，在君王面前都要传扬我的道。所以他没有忘记他的使命，他也常常到外邦人那里去。神在异象当中告诉他说，在这城里我有许多的百姓，所以他就大胆在那里放声传扬神的道，并且在这里住了1年零6个月，一直到可能
到公元五十一、五十二年的左右。那么在那里面就把神的道传讲给哥林多遍地的人听。当然在他后来他就去了叙利亚、又到了以弗所。到以弗所呢，他因为当时航路的缘故，他想赶着在这个逾越节的之前、就是应该是四月份的时候赶回去、在、以色列那个地方，所以他就离开了以弗所。那个时候他不能够待过，因为那个时候的航路呢，就是在四月份之前就是只有很少的航线，所以呢他就当别人求要留他的时候他没有，他因为有下一步的任务，所以他就离开了以弗所。这样呢就到了凯撒利亚，后来就结束了，回到了安提阿，这个算是结束了这个第二次的宣教历程。这是这样一个过程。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看到神给他一个很大的应许，这个应许是说不要怕，只管讲。问题在于保罗在怕什么？保罗可能怕什么？为什么神对他这么大的安慰，跟他讲不要怕？他在传讲神的道当中曾经害怕过什么？曾经碰到过什么样的困难吗？当然有。在使徒行传第九章的时候，神就早就已经告诉他你会碰到很多样的困难，有人会把你再到后面有先知也跟他讲说，有人呢会就像这个腰带一样把你捆绑起来，或者各种各样的困难。他在那个上面也曾经遇到过被人打的，被人鞭打了，也碰到海难的，就是各种各样的困难都碰到过。那么在这一切的困难当中，神说不要怕，因为这位神是创造宇宙万物的神，他深深的相信他所传的道，他所宣扬传扬的这位神是有能力的神，是帮助他度过一切难关的神。我们上个礼拜的时候用了 JUDGE 这五个词，分别代表的五个意思来展现出神的特点。神是这样一位神，在我们碰到困难好像很就是很害怕很担忧的时候，神却去除我们担忧，让我们不要惧怕，因为他与我们同在，他不撇下我们的那位神。那这位神是什么样的神呢？他是 judging 的，他是审判天下的神，他也是 universe creating 的，他是创造宇宙万物的神，他也是 demanding 吩咐各处的人要悔改的这位神，他也是 giving 的，是把生命气息万物赐给众人的神，他也是 entrusting 或者 endowing 的，就是 要吩咐，要托付，要赋予，要赐予，要定准我们年限和我们所住疆界的这位神。既然这一位神，这位神在整个历史上不断地给我们讲说不要怕，因为他深深地知道我们很有可能会害怕的。所以从这个圣经从开始一直到后面，在神的仆人当中，神常常用这句话来安慰我们，说让我们不要怕。因为第一，他知道我们有害怕的那个情况，我们可能会产生害怕的情绪。第二，他要让我们知道他与我们同在，他在那个困难，在那个可以产生害怕情绪当中，他与我们同在，所以我们就不用害怕。有时候我们只要稍稍的有一点点帮助，有一点点壮胆，我们就不用害怕了，是不是？更何况还有这位伟大的神帮助我们呢？我记得我们家很小的时候，那个我们家孩子，当然现在他很勇敢的哈，感觉什么都不害怕一样。但是小时候他很害怕。小时候这个 Alex 非常的害怕的时候呢，有一次他很怕黑，他就我们有一个东西啊，就跟他玩，说那个东西在哪里，你去拿。他要爬过一个，那个时候他还就是会走，但是也走得不是很稳当，就踉踉跄跄的那种走，大概四岁左右吧，三四岁的样子，然后去拿一个东西，他就不敢去，他就怕黑。后来没想到小妹妹那个时候才只有一岁，因为小妹妹真的是无知者无惧哈，她就什么都不害怕。就又爬的又滚的，然后就那个意思就是
反正他也不会讲话了，但是那个意思表现出来就是你不用怕，我跟你一起过去。然后没想到被小妹妹这样一鼓励，哎呀，我们家的这个 Alex 他也就过去了，就他也不怕黑了，就往前走了。这么一点点的安慰都能给我们带来那么大的鼓励，更何况神那么莫大无比的安慰呢？神的这个安慰从圣经从头到尾都给我们不同的仆人这样讲话。比如说申命记的时候，这是摩西用自己的经历来告诉大众，说神是这样让我们刚强壮胆的，我们有神的同在，不用害怕，你们也不要害怕，你们当刚强壮胆，不要害怕，不要畏惧他们。那他们当然就是指那些敌人了哈，因为耶和华你的神和你同去，他必不撇下你，必不丢弃你。约书亚也是一样的，约书亚当这个摩西退位的时候，他自己年纪轻轻要担当起这整个这样的一个职分来，这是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所以神也知道这一件是很困难的一个任务，神也知道他可能会害怕的，所以跟他讲，你当我岂不是吩咐过你吗？我岂不是反复吩咐过你吗？我现在再一次吩咐你，你当刚强壮胆，不要惧怕，也不要惊慌，因为你无论往哪里去，耶和华你的神必与你同在。以赛亚书也是一样的，不要害怕，不要害怕，不要惧怕，反反复复的这么说。耶稣也跟门徒讲，不要惧怕，因为你们比许多麻雀还贵重，凡在人面前认我的，我在我父的面前也必认他。因为他深深的知道，在人的面前认他会有很多的困难，甚至都会让你害怕的。那不要以为这些事情只是在圣经里面出现了，我跟你讲，我们在现在的生活当中也会出现的。当你在人的面前去承认主的名，当你在人的面前去做主的工，当你在这个世界堕落的世界当中来持守你的信仰的时候，你会受到逼迫的，你会受到反对的，你会经历苦难的。这样的事情神一再一而再再而三地告诉我们，他通过不同的渠道告诉我们，旧约里面告诉我们，新约里面告诉我们，在异象当中告诉我们，在普通人的讲话当中告诉我们，在事情的环境当中告诉我们。比如说当他呼召保罗的时候，就清清楚楚地跟他讲，你为我的名必须受许多的苦难。当然这个时候在苦难的过程当中，神与他同在的时候，虽然经过苦难，有时候神也保守他，没有人下手害他，但是有时候神也允许人下手害他，但神的同在依然安慰他。在这里面我们会看到一个模式，这个模式是什么呢？我们一方面蒙恩，另外一方面受苦，我们一方面有功效，另外一方面遭受反对和逼迫，我们一方面在一场荣耀的工程当中，另外一方面我们又经历苦难。所以保罗透过他历史的先贤的看见，以及他自己亲身的经历，他就告诉他在通过书信当中，他就告诉他的门徒，也告诉我们今天的门徒。是的，我们跟神做工，有宽大有功效的门为我们开的，但是与此同时，反对的人也多。是的，我们蒙恩得以信服基督，免受审判，我们能够得到荣耀，但同时也要为他受苦。感谢主，这个事情一直延续到现在。我给大家看一看现在的一些情况。有一部电影是在大概七八年前出来的这样一个片子啊，这是God is not dead， 就是说神不是死的，神是永活的，这样一位这样一个宣告，也是这个电影的名字。后来这个电影当然也出了续集哈，在这个电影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当你要为主做见证的时候，当你要传扬主名的时候，像保罗那样传扬主是审判天下的主，又是吩咐人悔改的主，又是差遣他的儿子替代我们的罪恶死在十字架三天之后复活的主，当他这样讲的时候，犹太人不喜欢，外邦人不喜欢，他们各自有各自不喜欢的理由。犹太人不喜欢是因为
保罗好像把他们的那个宗教的体系、献祭的体系，以及他们整个这个他们犹太会堂的这个体系打破了，好像把他们的生意抢走了，好像更多人去归信了耶稣，跟着保罗了，所以犹太人要迫害保罗。外邦人呢？外邦人是很多敬拜偶像的，他们通过那个偶像的得利的、得地位的。那这样一来，保罗所传讲的这个真神破除了他们的偶像，让他们得利的指望没有了，让他们得名声的指望没有了。所以无论是外邦人还是这个犹太人，他们都不喜欢这个真的神，他们都不喜欢保罗所传的这个真的神。所以当保罗坚持要传的时候，就有很大的压迫。我们今天在这个世界上也有很大的压迫。我们看一下这个短的电影哈，在这个电影当中，我给大家看两个小片段，每个片段都只有大概一分钟左右哈。看看这位学生要坚持他的观点，要在主的面前承认主名的时候，遭受什么样的逼迫。好，我们来看从2分54秒我们开始看。Lies, lies and more.Do you think you're smarter than me, Wheaton? Do you think there's any argument you can make that I won't have an answer for? I want to make this clear. In that classroom, Shalom, friends. I just want to share with you a little of what God. There is a God, and yet I'm him. If you truly feel the need to continue with this charade, I will make it my personal mission to destroy.Any hope of a law degree in your future. Have a nice day. 好，我们现在是看到的第一个场景。在这个第一个场景当中，这位教授说了什么呢？当这个学生在这个课堂当中接受了一个挑战，说我要在人的面前承认耶稣基督的名，当他这么做的时候，这个教授开始对他有极强大的逼迫。刚才这个教授在课后一把从他的后面抓住他的肩膀，跟他说了一段非常严厉的话。跟他说什么呢？我让我全班的学生要签署说神已经死了，如果你不签署这个文件，你想继续承认你所谓这个神的名字的话，我会告诉你，我会让你的职业死掉，我会让你的职业之路死掉，我会让你在这门课里面挂掉，我会让你以后，这个学生以后想要做法律法学院的，法学院的梦想死掉。这是我的 personal mission， 这是我个人的，我尽力要这么做。他所用的这个词 personal mission 呢，跟我们刚才从圣经里面所读的那个词非常的相似。那个是什么呢？当希拉和提摩太从马其顿来到多林多的时候，保罗味道迫切，就是说他专心去做这些事情，专心去传道。保罗是专心去传道，这位教授呢，他是专心去迫害人。他把他成为他的个人的一个目标，他专心致力去做这样的一些事情。他居然有这么大的逼迫压在这个年纪轻轻的大学一年级的学生身上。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世界这些迫害离我们并不遥远。不要以为好像这个迫害都只是旧约的人物，或者是新约的人物，或者是这个第一世纪的那个时候教会的时候碰到的，我们今天依然碰到。当然这个电影是编出来的，但是它是有它的生活原型的。我们事实上也知道，在
大学校园里面，在这个整个社会当中是充满了这个反神的一个文化，他们要去神，他们甚至要把这个祷告赶出公共场合，是已经赶出去好几十年了，甚至连圣诞节的时候连圣诞节快乐你都不能讲，如果讲的话就是政治上不正确，你只能讲 Happy Holidays， 说假日快乐。什么假日啊？当我们去承认主名的时候会有很多的困难，有很多人因为承认主名他的工作会失去，有的人受到各种各样的威胁，当有人为这个社会的不公发声来呼吁的时候，有人会威胁他们说不要再讲，这就是我们碰到的各种各样的困难。那么即便在这个困难当中，神怎么说呢？神说不要怕，只管讲，因为我与你同在，并且有许多我的百姓。我们再接着看这个电影里面的下一个屏幕，大概一分钟的样子。在这个屏幕当中呢，我们看到这位孩子，他叫 Josh， 哈，就像我们这个约书亚记的那个约书亚一样，哈。约书亚第一章第七到九节怎么讲呢？说，我岂不是吩咐了你，你只要刚强壮胆，不要惧怕，不要惊慌，因为你无论往哪里去，耶和华你的神都必与你同在，让你凡事亨通。这是神的应许，神应许他在困难当中与我们同在，让我们共同度过那个困难。所以约书亚 Josh， 在这个电影当中的 Josh 也是顶着重重的压力，除了来自教授的压力以外，还有来自朋友的压力，来自女朋友要跟他分手的压力，来自于其他家庭其他很多朋友的压力，都劝他说班上已经80个人签了这个名了，你就签一个名吧，你这门课就过了，你可以实现你的法律学院梦想了，或者你干脆不修这门课了吧，你就退了这门课算了吧，你为什么这么固执己见，一定要跟这个教授扛到底呢？你为什么一定要去承认你这个耶稣的名字呢？当他内心里面有那种呼唤的时候，就像保罗领受那个呼唤的时候，他就没办法签那个名，而且他这个内心的呼唤，那个微小的声音催逼他的时候，又得到外部的印证。当他去到一个教会，当那空荡荡的教会坐在那里的时候，有一位牧师过来跟他讲，问你在这里做什么，有什么事情你可以帮助的吗？他就大概说了一下这个情况，这个牧师就给了他两处的经文。第一处经文就是我们刚才所读的马太福音的第十章32到34节，就是说不要惧怕，你们岂不是比许多麻雀都还更加的珍贵吗？凡在人面前承认我名的，我在我天父面前也承认他；凡在人面前不承认我名的，我在天父面前也不承认他。所以他一听，哦，也许神在使用这位牧师来告诉我什么事情，但他还是害怕。牧师接着跟他讲，说你再看一看路加福音第12章第48节。当然他回家之后就继续翻那节的经文，翻到什么呢？他说因为神的原则是向谁多给就向谁多要，托付给谁更多就向谁追责更多。那么他在80位学生当中，神就拣选了他，神就加力量给他，神就给他更多的恩赐，神就多托付给他，多给他恩赐，就是为了向他多要。所以这样一来，不光是自己的一个勇气，而且是一种责任。就像保罗说，我传福音是应该的，我不传福音就有祸了，我传福音就得了这个奖赏，但是我不传福音就有祸了。神托付了我这么多，神给了我们今天这么多的环境，神给了我们这么多的资源，我如果把我的金钱和时间和金才干这些不使用出来，不为神的福音而工作奉献的话，那我就有祸了。所以约书亚不光是在神的应许之下不用害怕，而且是在神的托付之下产生了更大的一个责任感。感谢主，在他实现这个责任的时候，神继续与他同在，神与他同在，他就在这一系列的困难当中就开始向这个教授提交作业。这个教授让他作业，说你既然不肯签的话，那你告诉我神没有死啊，其他人都已经签了，神已经死了。
那你没有签，你证明给我看神没有死啊。他一开始当然说无神论说我们不能证明神，那当然他是对的，神是不能被你证明的。但是同时我告诉你，神也是不能被你证伪的，你也不能证明没有神。神远远高过我们的证明，神是从天上显明下来的，不是让我们从下往上去证明的，神是从上往下显明出来的。就像我们今天这个礼拜要背的经文一样，神的愤怒，原来神的愤怒从天上显明给一切不虔不义的人，就是那些行不义阻挡真理的人。神的事情已经显明，人能知道的已经显明在人心里面，因为神已经给他们显明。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所以是眼不能见，但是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所以 Josh 就用这些的、神所显明的这些创造，神所显明在我们内心的这些东西，透过所造之物，宇宙万物，日月星辰，透过我们里面的，从外面的所造之物，从里面我们所知道的，我们的良善，我们的恻隐之心人皆有之，恭敬之心人皆有之，羞恶之心人皆有之，是非之心人皆有之。那这些东西呢，非外加的，而是内面出来的。我们平时不知道呢，只是因为平时没有思考。所以我们连中国的古人也这么讲，很多哲学家也这么讲，叫无论从外面的这个创造，以及从我们里面的良知来提供各种各样的思考，让教授和这整个班级来思考。就像保罗在雅典在哥林多一样传讲这一位神，当他传讲的时候，神与他同在，神说在哥林多城里面有许多我的百姓，好像他也跟教授说在这个课堂里面有许多我的百姓。所以等到这门课结束的时候，他在课堂里面进行一个公开的呼召，现在你们相信神是死的呢，还是神是活的，还是神一直掌权的？那些学生迫于教授的淫威，很多面面相觑都不敢站起来，但是终于有一个人勇敢地站起来的时候，后面就很多人站起来，然后他们就一起说 God's not dead， 神不是死的，神是永活的，神是活的，神是掌权的，神依然掌权。甚至神的恩典不光是临到了这些学生，甚至都临到了这个教授。我们看一看在这个片段里面看的另外一个场景，另外一个场景里面是这样说。 I thought you loved me. Oh. 在这个场景里面，我们就看到神的恩典真的是临到所有的人。这是这个教授。Oh, that's perfect. Do you know Jesus? I'm an atheist. I believe it's God's mercy that brought me here right now. But I'm here to tell you that it's a gift. There's a God that you don't believe in has given you another chance. Another chance to change your final answer. Stay with me. Stay with me. Are you willing to put your faith in Jesus Christ? Do you accept him as Lord and Savior? Yes, I...感谢主，这一位神在
感谢主，这位神在这位教授的生命的最后一刻，让这位牧师再一次临到他的生命当中，跟他说，你不承认的神却怜悯你，差我来给你悔改的机会，你现在可以接受他成为你的救主和生命的主。这真是神差他来，他非常的明确知道是神差他来，因为在这个电影当中，他本来有事要离开那个地方，但是他自己车打火打不着，他找了租车公司，你知道租车公司都是把拿新车出来租的，租车公司来的人把车放给他，他租车他又打不着，所以与他同行的另外一个人就告诉他，神在这个地方一定有他的百姓。当然这个牧师叫做 David 哈， David 当时还不知道是怎么回事，直到这一刻发生的时候他终于就知道了。他说，你所不承认的神却怜悯你，差我来给你悔改的机会，接受他为你救主和生命的主。这真的是有宽大有功效的门为神的仆人开了，但同时我们也知道反对的人很多，这个社会，这个教授，这个文化，这些校园都在打，都在反对，都在逼迫。我们今天跟当时的情况没有更轻松的这样一个状况，如果大家仔细观察我们周围的话，我们就会发现这个世界真的是反神文化的，这个世界是要驱逐耶稣出去的，这个世界是要把圣诞节去除的，这个世界是要把祷告去除的，这个世界是要迫害我们的。当你去关心人的时候，当你去邀请人的时候，当你去为了神的百姓去呼唤他们的时候，我们大部分都是遭受拒绝的，甚至有嘲弄的，甚至有讥讽的。所以就是在这个时间，神跟我们讲，神跟保罗讲说，不要怕，只管讲，不要闭口，有我与你同在，必没有人下手害你，因为在这城里我有许多的百姓。当他这么去做去讲的时候，在其他城市里面要迫害他的那些事情没有在哥林多里面那样大范围的发生，没有那个非常严重的发生，但是也有小的这样一个搅扰。小的搅扰呢，根据这个当时做方伯，就是当时做官的一个叫加流的这样的这一个人，就把那个案子呢把他给解除了，就没有去接手审判保罗的这样一个案子，就让他可以更多专心的去传道。这是神的作为，神说没有人在那个城市里面没有人下手害你，但是神在其他地方也让人下手害他，无论是害他或者不害他，无论是当时的保护或者不保护，神都有一个信息要告诉保罗，不要怕，只管讲。神今天也有一个信息要告诉你和我，不要怕，只管去关心，不要怕，只管服侍，不要怕，只管去陪伴，不要怕，只管忍耐，不要怕，只管邀请，不要怕，只管相信，不要怕，只管祷告。因为无论我们是去关心人，是忍耐的时候，是邀请人的时候，是向人传福音的时候，还是祷告的时候，我们都会碰到很多的拦阻。那个拦阻常常会让我们害怕。在过去的这几年当中，我们常常都有福音营，有福音的这个布道会，或者福音的聚餐，无论是教会范围的，还是团契范围的，还是个人范围的，我们都常常有的。但是在过去的这一年当中，我们因为疫情的缘故，我们实体见面的这样请客吃饭，这样邀请人，这样陪伴人的这样的机会可能少了，但是我们通过网络也做了一些福音的工作，我们在网络的福音工作当中也碰到了一些的困难，我们也有害怕的时候，也有担心的时候，但是神的信息是，你继续去做，你只管做，不要怕。这些困难依然会存在，不光是疫情之前存在，不光是疫情当中存在，疫情之后还会存在，但是神的信息没有变，
你不要怕，只管讲，不要怕，只管服侍，不要怕，只管相信和祷告。求主怜悯我们，去除我们心中的害怕、担心和惊慌，让我们再一次回到他的面前，来刚强壮胆，因为深切的知道神与我们同在，也深切的知道神在哥林多城里面有许多百姓，神在哥伦比亚这边有许多他的百姓，也深切的知道他邀请我们、呼召我们加入到这里面来的时候，就有他的应许。他让我们不要怕，让我们一起祷告。天父，我们再次谢谢你，因为你跟我们说不要怕，只管讲，不要怕，只管去邀请人，不要怕，只管去服侍人，只管去祷告，寻求神的灵来感动他们，不要怕，只管去关心他们，陪伴他们，让他们与我们一样来蒙恩，接受主耶稣基督，也与我们一样看清这个世界对我们的反对和迫害，并且与我们一样领受在这个反对和迫害当中所拥有的你的同在和你的壮胆刚强。谢谢你。